瞧西洋镜呢，看得乐呵。哟，葡萄回来了，你这是给你爹收尸去了？没了这空去呢，托人给头脑带信儿，叫他回来。别耍赖了，昨天我看你一溜烟的奔镇外的跑来。托人带信儿，他住贺镇呢，我可不得来回跑得费时辰，在那儿住了一宿啊。那这会儿为什么不到河滩去收呢？管得还真宽，我给我爹拿老衣再去。这院里的屋子啊，还是我和头脑去洛城的时候落的锁嘞，铺着灰呢，啥都没有。要真能藏个人啊，也就藏这儿了。你们不嫌臭，就进来看看呗。神神叨叨的，时间久了，跟他宋慧清一个母子客。谢长毛呢？你给我听好了，往后没有真凭实据，少他娘的跟我疑神疑鬼的，净给我丢人现眼。是。我说老爷，这个二大，我跟他待了多年了，葡萄呢，我也认识不少日子了。他这闺女，她可鬼了，咱可别让她给蒙了呀。怎么讲？您可不知道啊，她跟二大亲着呢，什么都听二大的。现在二大没了，她怎么活得这么自在呀？是这么个理儿啊。咱们走着瞧。宋慧清他这个人，他就是不爱呀。要不是二大当年给咱拉亲，咱俩也成不了亲家。娘，差不多得了，你这么哭二大，回头把你们也当汉奸抓了。葡萄，人死不能复生，快别伤心了。葡萄，我怎么没见你关于你爹的尸首？我也没见你呀！你一个人搬的？可不是一个人搬的，头脑又不在啊，你也不来帮个手。我现在好不容易躲过一劫，他孙怀清是被政府定的汉奸暴动首领，我躲都来不及，我还给他办尸首。你这人说的话呀，当年鼻涕眼泪的求你救的呀，你你回来呀你！透明，快过去，把他扶起来。你回来呀你！这俩字不得哭完想回来啥呀啊？看着人家爷们傻。你赶紧撒开，别把肚子弄坏。
死者为大。你们在人身后这么闹腾，成什么样子？都走吧，别阻了二爷爷跟这儿安息。让波特好好送走他。爹呀！老爷，这事儿就这么算了。找个机会到葡萄他们家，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。如果宋怀清还活着，我就不信他能飞了。爹，注定自个儿不怕被人瞧出来，先住歌屋里啊。小兰，不乐意，那走，上我屋里去。咱把羊奶喝了，我今儿才去买来的，新鲜的，喝完你的伤就好了。好些。别着急说话，来，把羊奶喝了。
喝进去了。好，来，待会儿啊，你接着睡，我给你打些水，洗把脸。葡萄，是我。我进来了。他来了，我给你开门，哥，等着。瞧你这样，养个大黑眼圈，人老了有10岁。葡萄，爹他今儿个我回来的时候才得了信儿，就没来得及去叫你。昨儿个早上给毙的，上午的时候我收了，埋在东床里。带我去爹上的坟看看。昨儿个我怕姚音毁了爹的身子，就先捡地儿给埋了，寻思着等你回来一块儿祭拜嘞。葡萄，爹死了，我这心里乱得跟麻似的。爹，打小你就送我去念心学，让我接触镇上同龄人没有接触到的心事。我的所知、所明、所悟，都是你为我选的这条路给安排的。可是等到我一切都适应了，根深蒂固了，爹，你却亲手拿了个镐头，把根儿给刨断。爹咋了？爹咋了？爹，如果我违背了自己的原则，包庇你是汉奸，那我这10几年的书岂不是白读了？我这样就能对得起你了吗？
心学就是叫人出卖自己爹娘。我没想过，爹会因我而死。一边是生养我的爹，一边是培育我的娘，孰轻孰重？直到我突然意识到，爹出事儿了，我就想救爹，不管用什么法子，我就想救爹。要叫你重新选一回，你还出卖爹不？那你？不的，别让我选，我选不了。身体发肤，受之父母，不敢回伤，孝之始也。立身行道，扬名于后世，以显父母，孝之终也。夫孝，始于事亲，忠于事君，忠于立身。这篇《孝经》是你教我背会的，没成想你自个儿倒是先忘。哥，这是我最后一次叫你哥。表哥，你也要出门啊？家里待着也是待着，总看爹的脸色。我上山上打野鸡，回来好下酒。咋地也是给家里添个吃食，好过这些子弹跟着我生锈。咋了？家里谁又欺负你了？没有没有，我好着呢。表哥，你是不是还生我的气？怪我那天帮着舅舅。哪的话呀！你表哥我是心眼小的人吗？回去吧，外面太脏了。表哥。舅舅最近膝盖不好，我给他做了护膝，剩了点料子，给你做了个护腕，你别介意啊。秀美，只要你明白我的心就好了。
葡萄。那么晚了，弄啥？葡萄，外边凉，我们进屋说。你这是干什么？有啥事儿在这儿说。我知道你为爹的事闹，可是葡萄，爹死了，这个家就剩下咱们俩了。你这个生白菜，你还真扔啊！扔的就是你，爹没了，我跟你就不是一家了。打今儿起，你是你，我是我。葡萄，你说什么呢？你再敢过来，我再砸你！你乐意砸，就砸，尽管砸。行，你还能砸死我？对你的。等3年丧期一过，我就娶你。不成，孙少勇，你走吧。 葡萄，我们以后好好的在一起，就像很久以前我们想的那样，好吗？不好，打从你出卖爹那天起，咱们以前想的那种日子就不会再有了。葡萄，你为什么一定要这样苦自己呢？ 你要是念我苦，就
就把这院子留给我住呗，中不？舍不得，那我走，那你住。佟老，来吃面啊？哎，你俩这一个屋檐子底下住，咋还分个前后脚？来，过来坐。我问你，有空给我垒个院墙不？弄那玩意儿干啥呀？这有佟老在那儿，你还怕人家翻墙偷你们家东西？他没在，我家我一个人住着呢，院墙不垒好了可不行。我现在住我那儿。不是你们俩啥意思啊？你咋那么多话嘞？帮是不帮？不帮我找别人去了啊？帮。葡萄吩咐的活，甭管什么活我都帮啊。那中，你吃完面到我家来啊。得嘞。佟老，你俩打小就那好，这是干啥呢？啊？葡萄砖，给。哎呀，我说啊，这砖不够啊，要是把这个院墙砌高啊，起码得3窑砖。那我再想想辙呗。没钱，也没地儿买去。哎呀，你说也是，你跟佟哪儿闹啥呢啊？明明是一家人，非得分个东西。哎呀，累不累呀你？我就喜欢受累，咋了？你不信啊？老好受累。拿着。信，别人我不信，葡萄啊，我肯定信。哎，赖子，你来我家帮忙，就不怕你家桃米儿又吃味儿？不怕，他呀马上就要生了，现在啊身子沉得很，那肚子躺在床上就跟个小山丘似的。哎呀，他不得在家好好养胎啊，是吧？不错，啊，有长进，有点当爹的样。那是。葡萄啊，你放心，我爹、我娘还有桃米儿，她婆子，都是好人。他知道我过来帮你们忙，不会说啥的。那你就天天的来呗，不过没工钱给你。给葡萄干活，我愿意啊。当心。少勇，你怎么自己洗衣服啊？葡萄呢？葡萄生我气了，我现在不住家里。因为爹的事情。
你也尽力了，瞅着人都瘦了一大圈，照理，葡萄不该怪你。哎，兄妹，不好麻烦你，我自己来吧。你一大男人，连个棒子都不会使，怎么洗啊？多大点事儿，我现在洗的可熟了，一会儿就能好。又疼了，啊！这家里的白药都用尽了，我去街上买去啊！爹，你这样遭罪不行啊！这子弹没取出来，可不得遭罪难受吗？我怕你挨不住啊！要不，我去找。明白。你宁可这样遭罪，就这么干疼着，也不想跟他有牵扯。那我不找，咱忍着，忍着。爹，我把咱的红薯窖往深里挖了一张了，宽里也宽出不少来。等挖的差不多，能搁下张铺，摆上小桌的时候，我就把你有绳放下去。到时候啊，谁来咱都不怕，啊。赖子，现在可不赖。咱这矮墙啊，临街的墙面全都是他在砌砖给砌高了呢，挺好的。还有，最近镇上也挺太平，孙克贤做成镇长了，得意着呢。地里也不错，咱剩了1亩半地，种着也挺好，不甭担心。爹，精神头不差，那也别老睁着眼，多歇会儿啊。我去河滩把土倒了，免得堆在院子里让人看见。那我把房门落锁了啊。
新鲜的东西在外面没走，现在这大晚了，